我们必须得把哪家子引到深渊那里去，不然这里会被炸塌。黑火药数量有限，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，我们一定要分工合作。这个就是让纳加斯张开嘴的东西。 啊！
你们还活着？我们打败了，我们打败了。只是累虚脱了，昏过去了。下次我可能出不去了。我们都受伤了，没法爬上去，可能要死在这儿了。要是让吴邪知道我们栽在这儿了，会笑死我们的。小花，你听，是水声。你还记得利马吗？我们在地下河口发现了这具尸体，这条地下河连通着上面所画的山体缝隙。或许我们还有机会。赌一把。赌一把。过呀！